不是声卡不能满足我的嗓音了，是这个伴奏当时做的它有点超过那个频率了，没做好，还是我花了3000块钱做的，真的是做的并不是很好，还那么贵，就是当时花做这个伴奏嘛，因为没有那个伴奏声调太杂音太大了，结果做出来除非这个音量开很小，除非的话就一放大了就炸麦了，那个就是证明他没有调好，你知道吗，就是他那个频就是你知道音频的轨道它是有那种波动的嘛，是有那个波形的，它那个波形等于说它把音量开太大就已经炸出去了，你知道吗，